不置身宁夏，怎会知塞上江南的奇幻？黄河如金色绸带穿行千里，将宁夏平原浇灌成碧玉棋盘，水色天光泼墨出塞上江南的绝美画卷。西望贺兰山，晴空下带色屏障巍峨入云，转身即是沙海狂歌。腾格里沙漠的流金曲线在驼铃声中起伏，沙坡头的落日将黄河染成熔金，江南的灵秀，塞北的雄浑与西域的苍茫在此交融。今天让我们走进塞上江南宁夏，感受这片土地的壮美与诗意。宁夏位于西北地区黄河上游，它东临陕西，北接内蒙古，西部和南部连接甘肃。宁夏齐处于内蒙古高原、黄土高原、河西走廊交汇过渡地带，地貌复杂，地形以两山一河为骨架，贺兰山横亘西北，六盘山雄踞东南，黄河纵贯其间，孕育出富饶的宁夏平原。它被称为中国旅游的微缩盆景，这里几乎可以见到所有地貌类型。接下来就让我们近距离地走进宁夏。首先我们来到宁夏的最南边，这里仿佛是大西北苍茫画卷中的一处意外。六盘山如同一块翠绿的翡翠，镶嵌在黄土高原边缘。这里森林茂密，溪流潺潺，云雾缭绕，宛如江南仙境，与周边大西北的荒凉形成鲜明反差。诀窍彩霞染碧空，万顷梯田入画中。你现在看到的景色是被誉为中国最美旱作梯田，故原濮阳梯田。这里没有江南的水润，却以汉水浇灌希望；没有自然的馈赠，却用双手雕刻奇迹。每一道田埂都是人民群众与天地抗争的印记。继续往北，我们现在看到的是火石寨国家森林公园，火红色的山体如烈焰燃烧，奇峰怪石似鬼斧神工，峭壁如刀削斧劈，峡谷深邃幽静，展现了黄土高原最壮丽奇幻的一面。不远处的须弥山上，丹崖绝壁间，佛像庄严，石窟层叠，镌刻着千年艺术的光辉。中国10大石窟之一的须弥山石窟就坐落于此。接下来我们继续北上，抵达黄河碧湾里的中卫，景致将愈发壮阔苍茫。我们现在看到的是黄河岸边的古村北长滩村，在这里，古老的黄河水车悠悠转动，诉说着岁月的绵长。4月梨花如雪，点缀着黄土坡上的村落，与奔流的黄河相映成趣，让我们知道宁夏的美更多隐藏在山野之中。随后我们沿黄河支畔的公路继续北上，这条公路蜿蜒于黄河与群山之间，一侧是奔流的黄河如金色绸带舞动，一侧是起伏的丘陵与戈壁，苍茫中透着野性，被誉为中国版的最美66号公路。继续北上，我们现在所看到的此处景观就是大名鼎鼎的沙坡头，腾格里沙漠在此戛然而止，与滚滚黄河深情对望，大漠、黄河、绿洲在此交汇碰撞，让这里兼具西北的粗犷与江南的温婉。无论是花沙、黄河索道、摩托艇、羊皮筏子漂流，都极具可玩性。在这里尽情享受黄河大漠的热情奔放。继续深入深厚的腾格里沙漠，广袤的沙海仿佛无边无际，大漠孤烟直上，勾勒出苍凉的壮美。置身于沙漠中的星星酒店，夜幕降临，星河低垂，璀璨繁星仿佛触手可及，令人沉醉于宇宙的浩瀚与神秘。接下来我们来到黄河上游最后一道峡谷，青铜峡黄河大峡谷，10里长峡山水相依，两岸悬崖峭壁，黄河激流奔腾，如巨龙蜿蜒劈开贺兰山脉。峡谷中的108塔背山面水，塔群错落有致，与黄河波涛相映成辉，见证着宁夏平原的金戈铁马。大禹文化园内，抚凿山河的雄浑史诗与长河落日圆的壮景交融，诉说着华夏治水的千年传奇。紧接着我们来到吴中市区，都说游在宁夏，吃在吴中，这里的美食堪称一绝。吴中早茶丰盛多样，手抓羊肉回味无穷，羊杂碎汤浓味美，炒湖泊香气扑鼻，白水鸡皮滑肉嫩，八宝茶清甜解腻，每一口都是塞上风味的极致体验。接下来我们来到富饶的宁夏平原，天下黄河赴宁夏，这里黄河奔流，沃野千里，孕育了丰饶的物产，稻香鱼肥，瓜果飘香。银川这座历史悠久的塞上古城便坐落于此。紧接着我们来到银川城东的明翠湖湿地，它犹如一颗璀璨的明珠，镶嵌于大地之上。这里湖光潋滟，芦苇荡漾，杨柳依依，鱼翔浅底，百鸟鸣翠，不是江南胜似江南。
而不远处的黄沙古渡则是另一番天地，黄沙漫天，古韵悠长，王昭君出塞的故事在此流传，仿佛可见大漠孤烟直，长河落日圆。接下来我们来到镇北部西部影城，《大话西游》中至尊宝与紫霞仙子的爱情故事，让这片黄土墙与古堡成为无数影迷心中的圣地。无论是拍照打卡，还是感受电影文化的魅力，这里都让人流连忘返。一汪碧水从天降，瀚海沙漠起平湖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中国10大魅力湿地之一沙湖景区，这里沙水相依，湖光潋滟，金色的沙丘与碧蓝的湖水交相辉映，乘船游湖，感受水绕沙丘天下绝的奇景。驾长车踏破贺兰山缺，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巍峨壮丽的贺兰山，这座朔方之屏障，沙漠之咽喉，以其雄浑的山势和独特的岩画而闻名。它如巨龙横卧，阻挡风沙东侵，守护宁夏平原的富饶，成就塞上江南的美誉。山间松涛如海，溪流潺潺，与山下宁夏平原交相辉映，下如青山遮不住，毕竟东流去的壮阔画卷。宁夏这片集大漠、黄河、绿洲于一体的神奇土地，无论你是追寻历史的足迹，还是感受自然的壮美，宁夏都会给你独一无二的体验。所以此生一定要来一趟宁夏，感受塞上江南之美。